在川普刚刚上来，他讲最多的就是芬太尼，就是他要打赢反毒战争嘛。对，所以对墨西哥啊，对中国啊，有很多的一些作为或很多的宣示。而且说实在，你说我为了反毒、禁毒，全世界都会双手跟你鼓掌嘛。这个先不说他最后目的是什么，但至少这个名目，讲的是还蛮正确的。那如果我今天对付委内瑞拉用了这么多的一个手段，我未来有没有会可能把这些军事上的手段对付墨西哥？对付中国，在2026进到新的一年的前3天，中国大陆解放军发动了围台军演，而且这一次的军演呢是实弹演习。好，就在这个演习之后呢，两岸也因为这个军演一下子紧张了起来。解放军在2025年年底最后3天，突然宣布，从12月29号到31号，为期3天对台湾发动了叫做“正义使命2025”的军演。大家也在想说，新的一年才刚开始怎么就这么的不平静？但现在有一个最新的消息，在我们录影的当下，就是委内瑞拉现在也传出了首都传出了爆炸声响，而且呢是根据法新社还有 CNN 这些外媒的报道，这个首都卡拉卡斯呢传出巨大的爆炸声响，有飞机飞过的声音路上的行人是惊慌的逃窜。我想先请教今天我们的黄介正老师先来帮我们短评一下，快速短评这个委内瑞拉目前的局势接下来您怎么看呢？川普动手了，美国把自己的国家利益聚焦在自己的本土以及西半球，也就是整个美洲，是大家众所周知的事情。是美国在委内瑞拉周边已经发生过许多小规模的冲突，但是是在委内瑞拉的境外尤其是拦截他们的所谓运毒船只。那么第三美军部署在委内瑞拉附近已经相当一段时间了，只是说会不会动武的问题。那在我们今天就是台北时间周6下午大概2点多的时候，我们得到了新闻进来。就是好像首都卡拉卡斯有爆炸的声音。那么美国会不会接续的动手？那么就是非常的关键。因为虽然川普并没有说美洲是美洲人的美洲，或者是说他就是门罗主义的第2版，对，但是美国坚持要完全排除其他境外势力，就是西半球以外势力染指美洲是非常明确的。所以美国会不会对邻邦直接动武，用什么借口？然后他会多久？那这些都是我们未来判断的标准。OK， 好，两位老师等一下也会针对这个委内瑞拉的局势提出自己的看法。不过真的可以说是2026才开年没几天，这个世界就非常的不平静。而在进到新年的前3天，刚刚特别提到了中国大陆的解放军举行了围台军演。在军演结束之后，也立刻看到了中国大陆的国家主席习近平，他在发表新年谈话当中特别强调统一大势是不可阻挡之后，也看到比较软的那一面就是中国大陆的国台办主任宋涛在新的一年2026 1月2号，他发表了一个名叫这个携手奋进共创福祉的新年内容全文总共是大概有2000多字。宋涛在这个文告当中呢，宣称围台军演是为了坚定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愿在一个中国原则和9·2共识的基础上，与台湾各政党还有各界针对两岸关系还有国家统一展开对话协商。继续请教黄老师，怎么看这次的军演？这次的军演总的来讲最大的主旋律，我个人认为是传达政治讯号。第一个，这个演习的时间相对比较短虽然它有干扰到国际民用航空跟这个国际海运的航线，但时间非常短，所以应该是精准计算过的，就是也就是不招惹大规模的国际的反应的前提之下，精准的传达讯息，而这个讯息的主旋律就是拒绝外部干涉台海事务。对，那么除了这个以外，另外就是演示了一些它的新的武器装备，那么对台湾非常有针对性，比如说远火对于我们临海及毗邻区旁边的射击，那我觉得是针对所谓发展台湾之盾这些概念，防空概念是有影响。另外一个就是针对美国对台军售，因为美国新宣布的对台军售的品项，如果全部如期如职到台湾也训练好成军以后，
对于现阶段中国大陆对台可以使用的武装的手段，对，很可能会有一些抵制的作用，或者是对抗的作用。那么，所以再加上这个高市早苗的这个台湾有事的言论，所以我觉得主旋律是那个。另外一方面，当然也传达讯息给台湾，也就是说，这个统跟独和跟战再一次的向台湾传达讯息。对，但是硬后变成软了啊。这个谈话，共产党基本上都是讲辩证统一的，所以我们过去听过打打谈谈，谈谈打打，我们也有听过这以我们的两手来应付敌人的两手，所以能软能硬哦，对中国大陆自己的本身共产党干部也是能上能下，所以他保持了自己的弹性，另外也辩证统一。我个人认为，现在大陆的趋势啊，也许我们听众朋友，尤其是台湾的朋友，不愿意听。过去啊是两岸如何处理双边人民往来的关系，现在看起来就是我用以武逼谈来对付你的以武拒统是啊，那么或者是以台制华，那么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看起来就是不许独变成只能统。就是这次的这个军演我刚刚特别提到说是除了围台以外，你也可以发现它比上一次或是之前的又在收紧了。围台之外还是实弹的演习当然这个黄老师特别提到说，它其实在释放出了非常多的信号，而且不只是对台湾，也对日本，也对美国，甚至是不是有可能是一石多鸟之计包括了菲律宾，包括了像是 Quad， 也看到他们立刻的去做了一些对话，那来如何去因应。这次军演我们回顾一下解放军向台湾发射了27枚射程最远可以达到300公里的 PCH-191火箭这个落弹区呢散落在这个台湾24海里线的周边。另外这次也看到有11艘中国大陆的海军舰艇以及8艘海警船都进入到距离台湾海岸24海里的范围。纽约时报呢因此就提出他们的分析，他们表示呢，解放军设立了多个禁航区这个用意是在阻断日本自卫队或者是驻日美军向台湾推进，要传递的刚才黄老师提到的这个信号是什么呢？阻截外部力量的一个姿态简单来讲，白话文就是警告美日在台海有事的时候，你不要介入。好，所以怎么看这个刚刚延续黄老师提到的，对于多方所传递的信号，明友？其实最主要这一次就是中国在做的这个解放军他们的演习里面几个项目，其实我觉得控制的很比较精准的点，就是说他把24海里线这个画得很清楚，包含他的基建，包含他的这个所谓的火箭弹都在这个范围内。其实他要表示说我能控制到这个程度，也就是我只要再多进一步的时候，你是不是能反应得过来？这个对我们来讲当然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就是说这场演习它不是一个立场性的演习，不是年度立场性演习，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去赶快把它的这个部队动员起来。很长，我们讲这个以训转战的这个东西这个过程当中，它是让真正其他周边国家感受到这个压力。再来就是你们能不能在这个情况之下做出正确的反应？我觉得在这一次的演习过程当中，台湾这边要比较注意的就是说，基建的部分我觉得比较没那么担心，是因为其实你可以看到，我们一般讲作战，你会有整个序列。如果说他只是就这几艘船过来，他后面没有更多的梯队要陆陆续续的靠近施压的话，那我觉得好，那就定位在一个演习的情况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在远火这一块，其实你可以看得出来，它就是分成是2支部队，在演习宣布开始之后，好配合着他们这个所谓的宣传系统就把这个影片放出来，告诉你说我有这2支部队，然后再实施这个远火的这个打击的这个训练，然后发射火箭弹的画面你也看得到。那当然过程当中，我想我们一定程度的掌握，但是这个掌握其实你只是一个战术的情报，其实对一般民众来讲可能没有太大的意义。但我要讲的一个关键是，它其实演给真正内行的人看的啦。也就是说，美国、日本，你如果在介入的时候，当我中国划出这个禁限制的区域的时候，我是能够真的做到禁限制的行为。那你的反应是什么？所以其实有很多不同的说法，就是说这个演习里面在谈的，到底是主要目的是，它是要回应这个对台的军售，还是回应这个日本台湾有事、日本有事的这个说法？我觉得众说纷纭，但是我比较倾向它就是一个综合性，就是好，我的这个分数。这个东西我要回应到什么程度，要什么程度？一件、2件、3件，最后确定，在一个很短的时间内，我们就是要启动一个
整个的演习，而且是完整的演习。那你怎么看这个各方的反应，特别是美日两国的反应哈？我觉得其实还蛮冷静，就是它相对低调的原因当然有几个了哈，譬如说这个川普他4月份要去见习近平，所以他在这件事情上他还没有主动提出，他是在记者会上被记者询问的时候，他提出来我觉得他就比较轻描淡写，对，他就一票轻描淡写。我觉得这个说法是符合他现在的期待，因为他现在重心，刚刚我们提到的，你看他假如在委内瑞拉，他有一个比较即刻的行动的话，他的注意力一定不在这个地方，所以他必须淡化那个地方可能的威胁。这个是对我觉得对全球的伙伴来讲有一个必要性的一个表态。那当然，日本他是透过外务省的发言嘛，哈，我觉得这个也是蛮低调的各自的行为去做一个回应了哈。所以我觉得这个中国的确他可能得到他的答案，就是美日如果在这种极短的压缩的时间之下能够做出来反应，或许就是他这一次演习真正要达到的目的。所以你是说，像我们刚刚一开始的时候讲到说，美军这次特别在委内瑞拉突然就采取了一个要攻击哈。当然现在我们得到的资讯有限，大家要凸显的是说美军的机动性很高，是这个意思。对，美军的机动性很高，是因为它跟委内瑞拉相比较，它是军事上的悬殊的这个实力。但是在台湾的这个当面，其实他也有人很讲说台湾跟这个中国的军事实力有一个相当的差异的时候，我觉得另外一个关键是中国有能力在短时间压缩去这么短的时间去铺陈出或者说演完一整套的这个组合拳。那美日却没办法提出所谓的真正具体的反应，因为他们基本上就是外交的辞令有。但是实际上具体的行动我们是看不到，不像上一次裴洛西的时候，日本还能发布说我有监控的这些所谓的报告，这次是相对是没有的情况之下，那当然我觉得中国或许他就能够确认，就是说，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我做的准备所采取的军事行动，你是没有能力回应的。对，因为这次的大陆举行的这个军演哈，当然这个事后的分析有很多，也在特别凸显的是说，在测试各方的反应啊。我看到何老师也特别有一篇文章，特别就讲到了说，这个美日相对来说，哈，这看起来都是比较延迟性的反应啊，包括像美方很低调，日方更低调。那说到日方呢，这个日本产经新闻也指出，他们有这样的一个看法，我就特别要想请教你。他说，中国大陆这次虽然在台湾本岛北部以及南部海域进行长程火箭弹的测试射击，那并没有发射任何的弹道飞弹。而日本防卫省官员认为呢，中方这次划定的演习区比上次更贴近台湾，所以研判中方可能是要刻意避免刺激日本，因为中方可能担心呢，之前因为战机这个雷达照射的火控雷达照射的这个事情啊，恶化了日中关系，所以呢，这一次的对台军演呢，再继续僵持下去的话，对北京来讲是没有任何好处啊。我要问的是，日本媒体怎么会有这样的解读哈？因为也有分析认为是自我安慰也好，还是真有其本呢？这个报道我们把它倒过来看，大概就正确的这样的一个事实了。就是说，这报道就蛮好玩。他认为说，现在的中日关系的恶化，是因为那个这之前解放军对不对，跟日本的这个自卫队之间的那样的一个这雷达照射的事件所造成的，是吗？我想这个我们研究中日关系的人都知道，这是因为你11月7号你的首相在国会的这个发言嘛，这是源头。对啊，这是源头嘛，你怎么会说是解放军去照射你这个航空自卫队是这件事情造成的？这显然这个就是就是说他这篇报道啊，我觉得说把这个中国大陆啊，这个在这次的一个围台军演哈，它事实上围台军演我们可以看到，除了第一次就是说这个当时 Pelosi 这个到台湾来之后，他第一次的围台军演，对不对？他有把这个台湾跟这个就日本最接近的那个叫 Sakishima Shodo， 叫仙岛群岛，就是我们国人很喜欢去的石垣岛那地方哈，那个把它列入那个演习区，然后有划定一条线，对不对？然后那个时候中国大陆有这个就是说试射的这个导弹落在日本所谓的 EEZ， 不过那个日本那当时讲的这个 EEZ， 这个是我们台湾跟日本的重叠水域啦。那个就是说那个地方基本上这个在我们中华民国来讲的话，那个是我们的专属经济区。那不过就是说在那一次之后，基本上这个几次的这个中国大陆的这样的一个围台军演哈，它都在这个台湾的东北角那个地方去开个缝。
那就是说让这样的一个围台军演，基本上这个并不去影响到这个日本哈。那当然那个时候这个我们也看到，就是说从这个中日关系来看，那时候是往好的这样的一个这方向在走了哈，跟现在的这个中日关系不一样哈。但是是不是意味就是说这北京怕了哈？怕说这个中日关系如果再继续恶化，对他不好？我认为这个就是这个报道基本上就是讲反了哈，他是说反话。这个就是说现在基本上就是说高市也比较希望能够这个跟北京来管控这样一个日中关系的一个恶化的一个趋势哈，而且希望能够这个重拾对话。他现在还拼命的跟北京喊话说，我们当时讲好的啊，我们在这个南韩的这个首脑会谈的时候，你还答应我，对不对？想办法要缓和局势。这个就是说，他还说习近平啊，这个我们当时讲好就是要去就是说继续推进这个战略的互惠关系，你怎么说话不算话哈？这蛮好玩的。但没有办法，因为中方现在就是一句话敷衍。对啊，你只要敷衍，那就是说不接受。高市早苗基本上他是希望就是说能够再让中日关系回到就是说从这个岸田文雄一直到这个石破所走的这样的一个就持续改善的这个方向上面来哈。那不过我们都知道问题的源头在高市自己的那个发言。所以老师觉得最后要解决这个问题的终极方案是什么？高市道歉还是这样？当然，这高市不会道歉哈。那这个，我认为在高市的这个任内哈，这个整个日中关系要回到就是说双方的这样的一个就是说这个首脑的一个对话，那个几率是极低啦。虽然高市到现在并不放弃，就是说今年的中日韩如果有中日韩峰会的话，日本是主场。不过这一场中日韩峰会啊，这个北京已经这个说李强不会去了，所以今年的中日韩峰会基本上是不会成型。不过你看啊，人家首尔很聪明哈，首尔讲说哈，那这个中日韩峰会没了哈，可是我跟你很好啊，对不对？李在明要去访问这个，先中后日嘛，对啊，就是李在明基本上蓝湖啦。对不对？他这个就说好吧，那我们不到日本见，那我去北京跟你见。是。那人家在北京说行啊，欢迎你来啊，对不对？所以这里面事实上我们真的就是嗅不到任何的一丝丝的一咪咪的这样的一个味道，就是像这个日本讲的说，这一次这个就是说是为了要考量中日关系不再恶化，反而我认为这一次中国大陆基本上就是说我把它这个就是海空域的这样的一个风控，对不对？然后我留一个缝，这里面告诉东京。你讲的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并不是一个必然的这样的一个这个会发生的事情。就是如果真的就是说台湾有事的时候，我可以做到台湾有事，日本没事。当然这里面就看，就如果是这样的时候，那你日本要不要自己跳出来，对不对？没事找事。所以就看日方到时候怎么决定了。对啊，这就是一个动作，就是说这个我用这样子来告诉你，对不对？我到时候处理台湾问题的时候，这万不得已我要用武力的方式的时候，我是可以让你日本这个可以开出条缝，而且如果说你要撤侨，你也可以透过这个缝去撤啊。对啊，所以结论就是产经的解读或许过度的乐观了哈。那在开年才这么几天呢，你就发现还真不平静。这个部分我们来看委内瑞拉啊，最近这个情势非常的紧张。川普在15号亲自证实，他已经授权 CIA 在委内瑞拉要执行秘密行动。纽约时报就报道说，川普政府现在定调的策略目标是把委内瑞拉目前的执政者马杜罗赶下台，而美方呢更是悬赏5000万美元，征求能够用毒品走私罪名来逮捕马杜罗的这个情报。好，另外呢，最近还有一个消息，就是当初猎杀宾拉登啊，被称为是夜行者的这个美国陆军第160特种作战航空团直升机呢，也被发现在委内瑞拉北部的海岸，大约145公里处这个区域在活动。另外还有3架 B-52轰炸机呢，也离开了这个在路易斯安那的空军基地啊，部署到在委内瑞拉沿海的国际空运。哇，现在看起来好像是一触即发的这种态势哈，种种的迹象都显示，川普好像是吃了秤砣铁了心要推翻马杜罗，但是为什么？
哦，因为最主要是我们看到委内瑞拉它现在输入美国的这个芬太尼等等数量非常庞大。那因为其实你看美国跟这些中南美洲的这些政治领袖翻脸的一个最大的因素，其实还是来自于这些所谓的毒品问题。也就是说，对美国来讲，你们这些国家领袖如果没有办法好好控制住这些毒品流进美国的话，如果没有办法控制好，那对于美国来说，你就变成我的眼中钉、肉中刺。为什么？因为美国毒品问题真的其实非常严重。所以比较像你看到有那么多的这些电影或者说小说，都描写了这种美国 CIA 如何跟这些当地控制的这些毒品的这些毒品大盘的那些可以算是跳 Tango 这样的过程。最有名的一部名著可能就是这个迫切的危机，对，迫切的危机嘛，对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对美国来讲，如何能够有效的减少这些东西进到美国境内，然后呢，美国等于说缉毒署，然后等于说可以跟这个国人宣布说，哎，我们现在能够有多具体的成效，然后减少美国这些家庭受到这些毒品的危害但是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这个东西是要你美国跟这些国家关系还不错，但委内瑞拉现在就表明了要跟美国对杠的一个国家嘛，那它甚至包含在石油等等都要等于说要走出一条自己不一样的路，所以这个时候对于马杜罗来说我们看到美国的川普就把马杜罗视为眼中钉肉中刺，他现在动用这个106特种作战航空团的这些直升机，其实就摆明说我可能透过一个先期的大规模的电子作战，把你整个国家的这个防卫体系就像对付像伊拉克那样，把你整个国家该打下了，然后呢，我透过B-52轰炸机攻击这些重要的节点，然后这种160特种作战团进到国内去把那个马杜罗抓起来，甚至抓起来之后要能够绳之以法送到美国去审判。这个时候也更加强化了这个川普这样一个形象嘛。我今天我是正义之师，我去把马杜罗抓起来，这个卖给我们美国一大堆毒品的这个家伙，我把他推翻了，而且把他抓到美国来受审。那这个时候其实对于这个川普在一般美国人心中的形象是不是又更增高了？是不是更有可能大家就会认为对于川普来说，4 more years 可能是更有顺理成章。那美国川普可能就，尤其明年2026要选，对，就黄袍又加深了，对不对？他又决定我继续来出来甚至要挑战美国这个宪法修正案，是不是都有可能？其实对于川普来讲，他现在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自己要能够提升他在美国民众中的这样一个地位，甚至不惜动用到美国军队。是不是？你说他今天以美国对于这样的委内瑞拉一个主权国家来讲，他能不能做这些举动不重要，重要是他今天要能够达到他的政治效果。对，所以美国要打委内瑞拉，其实就很像老虎在打狗吧？这虽然不是说像老虎打苍蝇这么量级，这不在同一个量级上面的但是现在也看到半岛电视台呢，他们就提出一个很讽刺的观察。他们说呢，整理了从19世纪香蕉战争以来呢，美国就对中南美的国家进行过多次的军事干预，其中最令人印象深刻，在画面上面我们看到，1989年美国总统老布希他发动了正义之师行动入侵巴拿马，推翻了诺瑞加政权，理由跟这次的川普很像，都是为了打击毒品走私。但实际上深入了解之后发现，是为了确保美国对巴拿马运河的控制权。那而且我刚刚说讽刺的原因，是因为诺瑞加原先是美国 CIA 所扶植起来的独裁者，之后呢，却被老布希称为是美国人的流氓。好，所以两个问题这个老布希入侵巴拿马这个套路会不会用在这一次，还是说他会有新的招？另外，委内瑞拉对于美国的地缘战略重要性因为现在也有另外一个看法是，这次用打击毒品，可是实际上是他必须要去看好他的战略地位。没有错，今天呢，其实我们先说会不会用这个老招重样的方式再来对付一次委内瑞拉？我会认为战略方向不会有很大的改变，改变的是一些战术的一些细部的一个作为。我们先从他刚刚目前我们看到这个调兵遣将来看，对付委内瑞拉需要 B-52吗？这个好像应该是有点杀鸡用牛刀了嘛。那你说他会使用的可能是为什么先是 CIA？ 因为 CIA 它最擅长的就是什么扶持当地政权。你说美军要大举进入，然后这个什么占领吗？也机会不大，我必须说，考量代价，考虑到太多代价，你要怎么2栖都这样一路打进去吗？不太可能啊，他反而会用的是扶持另外一个政权，然后可能把现在的总统赶下来之后，然后说了一个要这个完全禁毒、完全这一个灭毒、完全臣服美国的一个政权。反对党这个才刚得诺贝尔和平奖。对啊，
这一些就是一个他有可能会去运作的方式。所以这一套的话，你就不是陆军或者是部队可以去玩的。这一套最强的就是 CIA。所以其实他为什么现在 CIA 这一些这个组织开始去使用，是有它背后的一个原因。那另外一个，我们这边要看一下，就是说，好，那到底它这个生产什么毒品还是怎样？其实它倒不是那一个芬太尼，它主要是 cocaine 这一类的比较多。芬太尼它的东西是中国运到墨西哥，是以墨西哥为主。可是我会觉得美国在做这件事情，在国际政治上面，刚刚孝瑋哥有讲这个内部要选举的因素，除了内部之外，另外一个我会想的是国际。因为从之前我们讲，在川普刚刚上来，他讲最多的就是芬太尼，就是他要打赢反毒战争嘛。对，所以对墨西哥啊，对中国啊，有很多的一些作为或很多的宣示。而且说实在，你说我为了反毒、禁毒，全世界都会双手跟你鼓掌嘛。这个先不说他最后目的是什么，但至少这个名目，讲的是还蛮正确的。那如果我今天对付委内瑞拉用了这么多的一个手段，好，我未来有没有会可能把这些军事上的手段对付墨西哥？对付中国，所以他今天我会认为在国际外交上面，它是一个杀鸡劾猴的一个策略。对，它是一个因为他知道这个委内瑞拉打不赢美国嘛，所以我会把所有的家当都摆出来了。我川普为了反毒，我宁愿把这些东西全部拿出来。那未来你墨西哥是不是自己要警惕一下？那中国其他的至少在反芬太尼也好，反毒也好，你必须要跟我美国合作。我会认为这个才是今天川普在国际上面会走的一个路线。所以像委内瑞拉啦、巴拿马啦，就连古巴嘛，哪一个中南美的这个国家是打得赢美国的嘛？哈，所以你会发现说，最近这个针对委内瑞拉，就像是刚刚林老师讲到说，大家想说有这么需要拿这个牛刀来杀鸡吗？啊，所以。那现在呢，也看到了媒体传出这个消息，美联社他们10月16号报道说，委内瑞拉政府啊向美国曾经提议说，那干脆我们内部先处理好哈，让马杜罗的政权让他放弃权力下台。那而且呢，是由他们的副总统啊叫罗德里格斯来接替这个马杜罗的剩下的任期啊，希望能够来缓解美国对委内瑞拉最近越来越多的施压。不过白宫方面呢，最后是拒绝了。可是这个消息被美联社报道以后呢，马杜罗这边是否认说这个美联社在乱报道哈，说这是分裂委内瑞拉的企图，还嘲讽川普授权 CIA 在委内瑞拉境内展开秘密行动的说法。他说有人相信 CIA 过去60年没有在委内瑞拉展开行动吗？哇，这一记巴掌真的是狠狠的打在川普的脸上。好，但是委内瑞拉到底从经济上面来看？我刚刚想从战略地位上面来看，它是很重要的。另外，也就是打委内瑞拉给其他的中南美洲国家看。但委内瑞拉有哪些重要的天然资源呢？在经济上面又在南美扮演什么样的重要角色？诚如刚刚两位老师讲的哈，第一个，事实上美国已经是全世界最大的 oil exporter，但是委内瑞拉是全世界最大的 oil reserver， 它有最大的这个 reserve。那如果从地理位置来讲的话，当然是如果你能够控制委内瑞拉。你这个左边是 Colombia， 往下是影响到巴西，上面跟 Puerto Rico 接起来，你基本上可以控制加勒比海。但是timing 来说，就刚才两位老师讲的，川普的 timing 选的是非常非常的好，捡到枪了。就是说，基本上那个委内瑞拉的盟友就是 Russia、China、Iran，那你基本上在跟 Russia、China 谈判的时候，还有在 government shutdown 的时候，你这个基本上是很容易。在外交跟内政上都可以得到 support。那还有就是说，任何一个美国伟大的总统都需要 define 一个伟大的一个 opportunity， 战争也好，等等也好，所以基本上是下的是非常非常精准的一个作为。好，美中之间的战略角力啊，现在还有一个区域就是在拉丁美洲，就是在号称美国后花园的加勒比海跟南美啊。因为美国战争部长赫格塞斯他最新证实说，美军在委内瑞拉外海的国际水域对一艘被认定是贩毒船只发动了致命的攻击，结果呢，造成了船上4个人全数丧生。这已经是9月以来美军在加勒比海第4次对于海上的类似目标有出手。更惊人的就是说呢，川普呢先前才刚宣布把加勒比海毒品集团认定是非法战斗人员。甚至他还说，美国正处在非国际性武装冲突当中。不过五角大厦却明确的，就是官员明确的这个说，你要提供一个明确的毒品集团名单啊，可是没有办法给出来。所以呢，我们刚刚讲非国际性武装冲突，难道是一个借口吗？是川普绕过国会为他所
下令要来进行的军事行动找个借口吗？现在因为在没有任何公开证据、没有任何司法审理的情况之下，直接就发动军事力量，结果看到这一次呢，4条人命就丧失了。那最近的接连4次的攻击呢，一次比一次更激烈哈，所以民主党这边已经有人要求川普未来在进行类似的军事行动前，必须向国会申请战争权限。不过，川普宣布说，非国际性武装冲突的目的，那就是要这个避开国会的授权吗？现在也有人提出了强烈的质疑啊。所以，骆老师哈，因为当川普提出了非国际性武装冲突，然后呢，把这些他认定是在海上进行非法毒品交易的人作为是非法战斗人员，他就找到了一个合理的借口啊。但是这样的一个决定会不会引发像是误判甚至是误杀无辜的平民呢？当然是也有这个可能性，但是我们从6月22号美国用他的那个专地飞弹去轰炸伊朗的核设施，你就可以看得出来，如果照着这样定义的话，也应该要向国会报备啊。可是美国去轰炸伊朗的核设施，也没有向国会报备，也没有经过国会的同意，所以根据美国自己的国内法，它叫做 War Powers Act， 或者是叫 War Powers Resolution， 那它呢也就规定说，武装冲突的话，总统所发布的军事行动必须在48小时之内向国会报告，而且它的行为呢不能持续超过60天。如果国会呢否决到这个军事行动的话，总统就不能继续采取这样的行动了。那根据国际法的话，叫武装冲突法。武装冲突法这话是规定国家与国家之间的这个武装冲突，所以川普有回避这个，他说这是非国际性的武装冲突。而且这次他的这个飞机战机跟这个潜舰呢，并没有侵入到委内瑞拉的国土，它是在距海岸线75公里的地方，所以并没有进入到委内瑞拉的领土，所以你不能说它是一个国家与国家的战争行为。那就好像我们的飞航情报机是大到100多公里，可是不能说有人在我们的100公里有军事行动，它就是跟我们是国家与国家之间的冲突。我想，川普政府主要是要回避这样的一个行为。那他认为，他把这个委内瑞拉这些毒贩就是定义就是恐怖行动，而且你要知道，委内瑞拉总统是被美国通缉的，那马杜罗他是美国5000万美金在通缉他只要有人能够举报他然后抓到马杜罗的话，美国愿意付5000万美金，这个价格是比宾拉登还要贵1倍。宾拉登当初才2500万，那马杜罗是5000万美金，所以他说大家都说他是全世界唯一的一个毒枭总统，也是有这样的称呼。因为我们知道委内瑞拉他也没有生产那个重要的这个毒品都是哥伦比亚生产，那哥伦比亚没有办法出口，所以他就绕道到转运从委内瑞拉出口。所以美国确实也觉得这个非常头痛，大部分的这些毒品都来自于这个委内瑞拉的运输，所以他一定要把这据点。又加上这个马杜罗呢，又不是川普喜欢的人，大家都认为，所以这个马杜罗当选是说作弊来的，选举作弊来的，所以目前有50个国家，包括美国，是不承认马杜罗是一个合法的政府，所以他们就一定要打他。那他其实终极目标也是把这政权拿掉。那另外还有一个终极目标，委内瑞拉是相当大的石油生产国，它生产全世界18%的这个石油，而且都卖给中国，所以这也是他战略考量的一部分。所以刚刚像骆老师分析，其实就是在法上，就国际法是合法的，可是呢，观感上面就会让人觉得你就在欺负别人嘛，就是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像连伊朗都是如此，那何况是委内瑞拉？那可是现在变成说，两国之间美国跟委内瑞拉之间的这个冲突呢，感觉上好像就是越来越升高了，现在越来越紧张。委内瑞拉的国防部长叫帕屈诺，他也公开表示说，其实他们有侦测到5架美国战机在他们的海岸附近飞行。绝对是军事挑衅是赤裸裸的军事挑衅。NBC 也引述了消息人士报道说，美军正在研拟要抨击委内瑞拉境内贩毒集团的作战计划，最快很可能就会在这几周内要展开。五角大厦甚至调动资源就等川普一声令下，要对委内瑞拉的毒品实验室和贩毒中心发动，他们用一个形容词外科手术式的打击。其实刚才骆老师点到一个重点就是
最终目标也许就是把委内瑞拉现在这个政权拉下来啊。值得注意的是呢，中国大陆的电子侦测船叫瞭望1号呢，他们最近也抵达了委内瑞拉的外海这个活动区域跟美军舰队派在这个委内瑞拉外海这附近的这个舰队美军舰队的区域是高度重叠的，所以外界也在想说，这会不会是美中两个强权的军事较量那从太平洋呢，现在到了我们讲到说拉美这边加勒比海这边，好，那所以我特别想请教吴老师因为您学国际关系特别是想，就我们看背后，周老师也是我们看背后就是说，美国是不是用这种方法或者用军事行动，然后找到一个理由，也是很合理的理由，打击毒品弃毒，然后呢，实际上是在警告，就是比较亲中的政权，像是委内瑞拉现在执政的这个领导人就是有点是杀鸡儆猴，因为委内瑞拉都这样子打了，其他拉美的国家就看着吧，是这样的吗？我刚刚讲，因为老师在这边不敢乱卖弄，但老师在了，让我们想到学校学到的这个国家这个之间权力的运用，外交上是一个办法。那美国有强大的军事力是一个办法。那这个区域呢，加勒比海、美洲、都把墨西哥湾都改名了，对不对？对。这显然就是美国的后院。所以美国如果看这个政权不顺眼，想把它搞掉，当然它有各种办法。刚刚讲几种办法，那美国过去的资料显示，CIA 也可以来用或者，当然我这里要特别强调一个舆论力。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的资讯都是来自于美国比较主导的、西方比较主导的媒体，就那里面的各种的讯息，我们都要稍微保留一点点，因为那个对委内瑞拉一定是站在美国的立场，对委内瑞拉会比较不利。我们当然认为委内瑞拉可能这个总统是有问题，要不然那么多国家不承认他都有可能。可是他在他的国内一定也有人支持他。所以我们先要摒除这个说谁是好人谁是坏人。那美国要用什么办法要把他干掉？各种可能性都会有。那但是媒体上，我刚刚特别讲这个舆论力是国家权力要素很重要的一项。所以这里面说，美国都已经准备说明什么时候就要打进去了，说明没有真的要这样做，是在舆论上放消息，让他承受很大的压力。因为我也看到舆论有讲到说，马杜马杜罗虽然说我要对抗，但是私下可能要透过，因为他产石油嘛，就跟中东国家你可以帮忙去疏通一下，不要真的把我搞掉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很多讯息到现在可能还要稍微保守以对，不见得一定会在2-3周之后就出现军人就攻进到这个委内瑞拉国家之内去。但是如果真正发生这种事，我们也不用太意外，因为川普现在真的是一副这种天不怕地不怕，就牛仔街上马上就拔枪这种风格对，他想要在有限的他的期限这个任期之内要把这么多事情都要搞定这个缉毒这个移民非法移民全部要搞掉，所以他这个一不小心擦枪走，或者是就使用了非常强大的力量，尤其现在国内不管是国会或者是民主党，对他都没有什么制衡的力量对，所以他如果他把他的国家暴力实行到推到这个极限，这个也不能会太意外，所以我们还要再观察一下。对，所以现在同样是国际专业国际外交关系专业的周老师那您又是怎么看就委内瑞拉，因为刚刚吴老师有点到说，以他现在的领导人一定也很清楚知道美国的意图。但是他怎么样去预防这个事情发生？还有除了委内瑞拉以外其实在南美洲，就是我们讲拉丁美洲这边其实美国的外交真的是出现了一个颓势而且是特别点到是像一向亲美的哥伦比亚。那哥伦比亚呢，从韩战之后就跟美国在并肩作战，一直都是铁杆盟友但现在出现这个态度上180度的大转变不但这次在联合国的大会上面批评美国跟以色列，另外呢，他们还鼓励说美军不要服从川普的命令，更和中国大陆正式签署了"一带一路"的这个协议。好，在很多的分析家的眼中说，哥伦比亚这次倒戈好像是一个很大的警讯，表示说呢，美国在南美洲的一向认为是后花园现在搞不好要失火了，要小心所以现在美国在南美洲这个地方，万一势力不像是以前的话，他当然不可能坐视不管所以包括现在提到的委内瑞拉也好，哥伦比亚也好，美国接下来会怎么样去处理他的后花园万一有一天失火的问题？当然他就可以用委内瑞拉做一个样本嘛，做一个示范了，就是说。如果他真的把这个马杜罗弄下台的话，那当然其他国家就会不得不这个对美国另眼相看，就会有所忌惮，而且呢可能就会言听计从。我觉得就是看他这个对于马杜罗的处理了，因为其实在这个第一次川普的时候，那时候
国际上就有很大的辩论，到底要不要承认它。或者说要不要采取行动？在拜登时代，美国那时候做了很多的报道，就是说这个选举的过程是违法的啦。这个中间就是说马杜罗当选的那个，他说有很多的这种所谓这个可能是有这种作票啦或者这些事情，就像刚刚发动舆论战。对，但是结果最后没有采取行动，那结果他还是继续，政府还是继续啊，最后反而是他的竞选对手必须要流亡啊。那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当然大家就不会把美国的话当一回事嘛。所以现在就是看他怎么对付这个委内瑞拉。那当然这样也可能也要看中国大陆会采取什么样的行动因为事实上来讲，也有的分析就提到，就是说，委内瑞拉现在已经被美国这个把它弄掉了一艘船，死了17个人。那中国大陆强烈谴责之外，有没有采取行动？那如果中国大陆没有采取行动，大家会不会觉得是说，中国大陆好像说的比做的还多？因为事实上，这前面一次发生类似的情况就是在伊朗，因为那时候美军轰炸伊朗嘛，你从国际法的角度来说，你怎么可以去轰炸人家的国家呢？就算他有这个所谓大规模毁灭性武器，也不构成你轰炸的理由啊，因为自有这个国际原子能总署去处理它嘛。那更何况你还没有证据证明他已经拥有这个武器嘛？对。但是中国大陆也是谴责。可是如果中国大陆要采取立场，就采取动作的话，他有什么立场？您觉得？当然就是在拉美这一块，就是在，因为其实他这边不是没有资产的比如像说像委内瑞拉当然是中国大陆就是像这中南美洲国家向中国大陆采购武器最多的国家，因为美国从2006年禁止他采购美国的武器嘛，那所以说在美国的这个禁令封锁之下，他只能向中国大陆采购。对，第二个这个其实中国大陆在这个地方。也有其他国家向他采购武器了，像阿根廷啊、什么玻利维亚、厄瓜多啊。但是还有一点，这个地方很多军人都是到中国大陆去受训啊。在2015年开始，去中国大陆受训的就比到美国的还多。然后从2020年到现在又成长了5倍，那表示说他跟这个北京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那这样子的一个密切的关系，有没有可能被用出来？作为委内瑞拉跟美国叫板的一个武器，这个当然周围这些国家都在看嘛，对，所以，而且实际上之前在海地，因为海地也是我们中华民国的邦交国，海地那个时候中国大陆也派了100多名的维和部队在那里，所以当然100多名部队不是很多，可是表示说他也在这个地方部署过，跟他这个使用过他的武力。所以说他如何把这些资产变成他的影响力，而真正去改变这一局，我觉得对，所以也会影响到周围国家怎么看中国大陆未来的角色。最近几天还有一件事情引发了这个全球的讨论，就是美国 CBS News 在9月5号报道说，美国的国防部就五角大厦呢证实，委内瑞拉的 F-16战机在48小时内2度在国际水域危险的飞进美军的神盾级驱逐舰贾森邓汉号，而且双方呢都在彼此武器有效射程之内。美国跟委内瑞拉两国的军事对峙正式升级为胆小鬼的游戏。而在第2次冲突发生的数小时前呢，川普才刚刚对委内瑞拉发出公开警告，他说，如果委内瑞拉的军机再次危险飞行，他们将会有麻烦 ，They will be in trouble。OK， 警告了。好，但是将军，我想请教站在空军的战术来看这个委内瑞拉的 F-16它等于飞进，而且是我看报道上面是飞过这个美军的神盾级的驱逐舰坦白讲是有点挑衅了但是它在释出的讯号是什么？还有就是说，什么样的动作会真正被美军认为你有意图要攻击？因为刚刚讲说能力是一回事，意图是一回事。对，我认为这个马杜罗他是为了是示威。不是挑衅，做个样子。对，他如果是挑衅，他有24架苏凯30，我用苏凯30，飞过你，就不是派出 F-16。对 F-16，这美国自己做的，要把自己的飞机干掉，这美国很尴尬，你知不知道？所以我认为是示威，因为我知道你不会打，这是你美国做的，我向你买的，就你把自己做的飞机打掉，那你的 F-16很差是不是？是这个样，所以我要示威，但是我不是挑衅。挑衅的话，而且我们知道。委内瑞拉的 F-16只有20架，但是苏凯30它有24架，还好像更多。我可以用苏凯30为什么不用？就知道他的原来派军机都有这个大学问。他会考虑我派F-16你要不要打？这是你做的。你打都是打美国自己啊，
你自己做的，你自己做的飞机是那么差，你把自己做的飞机干掉，然后把我做出来的毛给打掉。对，是这样。最重要，我认为，因为美国要扶持的原来的这个我们讲的胡安·瓜伊斗，胡安·瓜伊斗是原来委内瑞拉的国民大会的议长，对，他后来靠自己，反正议员都是我自己的嘛，我议长嘛，推举我当临时总统，我是委内瑞拉临时总统，就被马杜罗赶下台了。那现在这个胡安·瓜伊斗在哪里？胡安·瓜伊斗躲到美国的佛罗里达。那胡安·瓜伊斗他跟川普是有一些感情的，你知道吧？那我来挺你，那所以现在用武力的这种压力，武力示威，海外跟人包围，给这个马杜罗压力，希望原来亲这个胡安·瓜伊斗的原来的国大议长能够回去。你觉得马杜罗的压力会因此而屈服？但是你要知道，马杜罗他已经掌权了，已经超过2年9个月，这是2023年1月5号的事情。现在已经是2025年9月多了。他整个人事布局通通把原来的胡安·瓜伊斗的人都换掉了，所以时机已经过了。要做的时候要拜登总统去做，拜登没有去做。你现在叫川普再上来，这个我们在二进攻的时候，你再做这些事情，这个我们讲到的人走茶凉。你现在想要赶马杜罗下来，把这个胡安·瓜伊斗带回去，我认为困难度非常高。川普心里一定很怄啊，就像是他现在面对俄乌战争一直没有办法谈停火这件事情，他不断就强调，讲到最后打到了一个死结了以后，他说这都是拜登留下来的烂摊子，现在我要收啊。那可是现在看到说美国这个气还是吞不下去嘛，所以呢，除了动员海军舰队封锁了委内瑞拉，现在川普最新的下的这道命令是把10架 F-35战机。他部署到波多黎各的空军基地，宣称是为了要准备针对毒枭集团扫毒了，要展开行动啊！有多名知情人士告诉 CNN 说，这是大规模行动的开端，可能要打喽。美军可能会因此透过这次的攻击，整个把马杜罗的政权给推翻啊！那川普本人虽然拒绝正面承认，说打算要推翻这个马杜罗的政权，但一方面有听到他声称。他指责马杜罗在2024年的胜选疑云重重啊！听到这边，刘老师，我的第一个问题是：美国难道没有在干预他国内政吗？那当然有了。我们以前我们最流行讲借选，美国没有借选嘛？美国手伸很长，都在借选啊。那么其实就是回忆一下，刚刚那个瓜伊斗当时其实波顿担任国家安全顾问的时候，就想一手操控委内瑞拉政变。后来政变没有成嘛，没有成，所以后来他们就不是怎么弄？是美国怎样从这边没成呢？就美国呢，他就一直想说委内瑞拉怎么搞定？所以这次你看动员这么多的军舰，然后对付毒枭，这大炮打小鸟嘛，那的目的当然不是毒枭嘛，对不对？但是你如果再放大一点看美国的整个政策美国的政策根本就是一个新的门罗主义啊！你看，比如说巴拿马运河，他说不去派兵到巴拿马运河啊。那么对于墨西哥，美国说我可以派兵到墨西哥去对你的毒枭，对不对？就搞得这个薛恩鲍姆总统说你的军队不要来，墨西哥关系给你搞坏了。所以一个巴拿马运河，一个墨西哥帮你对毒枭，然后一个委内瑞拉，你可以看到每一点让整个拉丁美洲人想，哎呦。以前拜登说奥巴马的时候说门罗主义已经没有了，那现在门罗主义是不是又再出现了那这川普哪里管你是不是门罗主义会出现呢？我如果真的打就打了，对不对？所以现在你说会不会打？现在看起来的态势，要打也就打了，就看他。所以我的问题是说，我另外想到是他会像对付伊朗这样子迅雷不及掩耳就来打一个委内瑞拉给大家看。也有可能，现在就是说，如果他拿委内瑞拉，那就看他内部的辩论了就是说，你说他打伊朗的时候，内部本来就是新保守主义这一派和马卡这一派嘛，马卡这一派就说就不要打嘛，因为那伊朗是以色列的战争，又不是我美国的战争。但是新保守主义这派说，我们还是打，因为打得赢啊。那现在看内部他怎么辩论，可是你再看看马杜罗这次讲什么话，马杜罗没有，就是刚刚将军讲的，他只是示个威而已，他不是真的要挑衅或者说他只是讲说都是卢比欧的问题马杜罗是想，他说卢比欧要把你川普总统带进战争你不是要诺贝尔和平奖吗？你不要被卢比欧改了。他没有说我骂川普对耶，诺贝尔和平奖在望。对啊，他是骂卢比欧那这里面就留一点，那你晓得川普这个人
他耳根软嘛，那对啊，是卢比欧，所以这里面还有，所以马杜罗他可能也留了一点什么样的回旋空间。如果真的打了，它的后续效应会是什么？哦，他如果真的打的话，那你看拉丁美洲整个就炸了嘛，真炸，因为你代表门罗主义真的起来了嘛。你看你不管对巴西也这么凶，对不对？你现在对墨西哥跟你好的很，你也这么凶。你的那如果我能够打委内瑞拉，那我是不是可以派兵进巴拿马运河可以抢过来？那整个的拉丁美洲，美国跟拉美的关系，整个要重新定义了。所以其实如果真的打的话，其他拉美国家可能会觉得美国真的是为所欲为哈，但是其实也有潜力可循啦。其实它进行到包括像之前的阿富汗啦、伊拉克哈，这些都有这个历史斑斑可循。但我们如果照过去的潜力来分析，苏老师，您觉得如果美军打委内瑞拉，他会成功的就是达成他的目的，就是推翻这个马杜罗的政权吗？还有就是他可能会用什么打法呢？目前在就是加勒比海这里，美国海军总共部署了大概7到8艘的船舰哈。那可以上路作战的地面部队，目前看起来是1艘2栖攻击舰、2艘船坞登陆舰，一般推估大概可以搭载将近3个加强营的部队，哦是不错啦。不过委内瑞拉地面它的部队大概目前有12万人，所以不太可能就是说用这2000多人去直接抢滩登陆。比较可能的是斩首攻击这种做法。那第二个就是他还是会希望就是委内瑞拉里面就是用就是内在的力量去推翻目前的马杜罗政权。那美军就是提供相关的军事协助这样子而已。是。那第三个门罗主义的问题，的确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美国的确有军事准备，有外交准备，因为卢比欧这国务卿正好也在南美访问嘛，包括墨西哥、厄瓜多等等这些国家。中共在93阅兵的时候，卢比欧忙着在那边做穿梭外交，可能在做一些说服的行动，就是说委内瑞拉这个就是马杜罗政权，你看好坏，还有阿拉瓜火车等等那种黑帮什么乱七八糟的。那如果说他可以取得外交上的这个支持或默许的话，美军可能就会在连同委内瑞拉内部的势力来尝试推翻马杜罗。那在此之前，他不会再犯下地面战的错误了。那第三个指标是可以看得很清楚，川普政府的确之前讲了很多就是让大家大出意料的话，说要拿下冰岛那加拿大变成他51州等等的。那现在在南美他抓住了这毒枭还有什么黑帮的事情所以他如果真的要用动武的话，有可能，但是不会是地面战为主。